最近的这个刹车盘一直有异响，就是我不刹车的时候下坡，它也这样稀稀稀稀的，好像带有半刹车状态，一直是这样。今天我们就想办法把它解决掉。那我给你们看一下现在是什么情况。我们先把它拆了看看，看能不能把这个问题解决了。这两个螺丝最后才把这个螺丝拆掉。这个刹车片已经磨损特别严重，而且它两边一边高低不平行。现在我们要把这个取下来。这个刹车片已经是严重磨损了，特别是这个磨损的特别不均匀。你看，我们今天把它换了它，换一新刹车片去。把这些锈搓掉之后呢，擦干净，擦点机油去。把刹车片装回去。这是一个卡环来的，要按住，要把它按下去。因为装不进，要把这个刹车片挤回去，挤到它平这个铁片为止。最后把这个螺丝连起来，这个螺丝有点生锈，我们擦点机油去。还有一点点声音，因为现在刹车片太厚，等骑过几公里它就好了，没声音。